欧啦 ，Hello， 欢迎收看陶顿的每周吃的视频。然后今天呢，除了我以外，还邀请到了一位特别来宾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是 Enzo。今天我们的主题就是挑战火鸡面。为什么慢一拍？挑战火鸡面。它的呢，这个是我们就是之前大家都在吃的那个传统的就是叫什么超级辣。然后这个就是它写的是 ice type， 然后我翻译成冰爽口感。那我们就一起来试试吧。Hello， 我们回来了。然后现在，这个相机有点问题。低点。然后因为我们要拍这个就是加料的过程，然后我们现在已经煮完面啦，开始加料。希望不要被辣成狗。哇，好邪恶啊！这个酱料看着。完，现在开始拌。闻起来就好辣。感觉这个料好像跟这个没有什么区别啊。好像就是没有区别。然后我这个冒着热气，然后它那个就是还是凉的。我们再加一点料吧，看起来更好吃。加一点海苔。当当，开吃啦！一起吃一大口，然后对着镜头，不要哭。我现在有点怕。我已经说了，你快点。感觉还挺好吃。现在还好吧？为什么感觉我的眼睛有点胀？啊，怎么样？好了。辣吧？好了。别怂，吃。我现在觉得有一股气冲到我的头皮，我现在头皮有点麻。不，咱俩吃辣还可以吧？我觉得。至少自以为是可以的。不能松，不能松。必须要吃完。不要想太多，不要停顿，一鼓作气。我们换着吃一吃。好吧。然后我尝一下冰爽口感的上去。好吃。凉的好吃。那换回来吧。凉的更好吃。你看你们有条件可以尝一尝这个，感觉还不错。但是，就是感觉吃着感觉很凉，很凉爽。面，粗细也不一样。这个就是原来这个传统味道的这个面比较粗。不管，不管，放在这儿就是用来喝的嘛。那我也不客气了。口红新试色。感觉鼻子被呛上了，太辣了，真的太辣了。不说话了，说多了更辣。整体感觉吧，就是挺好吃的，但是它这个回味就是真的后劲儿特别辣，但是就有一种那种工业的辣，就是真的很辣。不健康。你慢点吃，等等我呀。等你干嘛？我现在真的，我很少能吃到这种，就是你把我辣成这样的东西。我感觉现在辣到
臭屁饭吗？赢了。我又没有在跟你比赛。你真太厉害了。啊，有点怀疑人生了。我不管，反正我吃完了。所以现在要鼓掌吗？还是有给你？Fire, bro. I'm out of here. I'm out of here. This is not my house. 干嘛？我现在觉得我在缺氧。我也不知道现在在说什么。你感觉不到我的鼻子了，感觉不到我的嘴。很火了。东北台湾腔吗？有。希望你们也能尝试一下这个叫做火鸡面的东西。我觉得有可能你们会爱上它，但是更有可能是你们会被它辣死，辣得像我这样口齿不清。好了，那今天的视频呢就是这样，我们下个视频再见喽，再见，拜拜，拜拜。